Hello， 大家好。这2天喉咙疼，有一点咳嗽，今天就做了一个润肺的汤水。大家来看一下这一道汤水是怎样做的。首先准备的材料是雪耳，将雪耳放水里泡半个小时。雪耳的功效对于润肺和美肤非常的有效，而且它还有化痰止咳。半个小时后，将雪耳黄色的这个部位剪去，然后再将雪耳剪小块，再将它撕开，用手抓一抓，洗干净后将它捞起来，再将它放在冷水里面，然后放入其他的材料，百合的功效也是润肺、化痰止咳，还可以下火。麦冬也是化痰止咳润肺，也是清热解毒。玉竹的功效也是化痰止咳润肺、下火、美肤、安神的作用。将所有的材料清洗干净，然后将它捞起来放入锅里面。姜清洗干净，将它拍扁。姜可以去腥，也可以化痰止咳。拍好的姜放入锅里面，放一块化痰止咳健脾的陈皮。3个鹌鹑，在上面放一些面粉，然后将面粉抓1分钟，这样可以去掉鹌鹑皮肤上面的臭味，做出来的汤会好喝很多。然后将它清洗干净，再将肚子里面所有的东西挖出来，然后再按一下它的鼻子和口，因为口和鼻子里面有很多脏东西。清洗干净后将它捞起来，然后将它放在砧板上面，将鹌鹑的直角剪去，嘴巴剪掉，屁股剪去，屁股又剪上一点，再将一些肥肉都要去掉。再将它的脚放入肚子里面，翅膀放在背上，做好，然后将它放入锅里面，倒入冷水。煲汤最好是用冷水来煲。再将所有的材料要移动一下，这样可以令到材料不会粘锅。准备后盖上盖子就可以开炉啦。首先开大火，水开的时候将火转小火，再用小火煮2个小时。2个小时很快就到了，先去盖子来看一下。哇哦，这一道汤很香鹌鹑的味道。在汤里面放入调味料盐，这一道汤就做好了。将汤上面的油去掉，这一道汤没有什么油，可以去掉的尽量将油去掉，这样喝的时候会好喝一点。今天这一道汤就做好了，你看去了油的汤是不是很干净？今天这一道汤的材料有雪耳、百合、麦冬、姜片、鹌鹑，还有玉竹。
化痰止渴润肺下火，还可以美肤的一道美食。希望你喜欢。今天的汤材料都是没有味道的，所以这个汤鹌鹑的味道特别浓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一节再见。谢谢你的观看。汤抓好后就可以上桌吃饭啦。